ミッションスタート。行くよ。第一关这边是要吸，不要消光芯，停推伞位置洗剂。这边要吸雪莲跟冬藤的 CD。龙哥方面呢，队长服装佩戴咒术领域或是自身武装，选龙服，第六关要立足。雪莱起放在东堂的左边，并且主动技请选无所追击。没有雪莱的话，请去崭新时代主线观看呢。虽然咒术回战合作已经结束了，还是偶尔会有人问什么是黑伞位置呢？后面上方转出的时间轴停在胡章队伍独有的指定区间内，成功的话就表示有触发黑伞，并且累积黑伞次数呢，可以获得额外的黑伞能力。至于什么能力，这个部分请你自己从胡章的队伍继续了解喽。当洗到雪莱 CD1 以及东堂 CD2 的时候，消光或消心增伤，停黑伞位置带走。这边要注意，影片的雪莱跟东堂都有佩戴全 CD5 装。第二关开雪莱，再开东堂，这边不是开组合技，投损后停在黑伞位置，东堂追打克数伤害带走。第三关一血开阿尔敏记忆，消光或消心增伤，黑伞位置小九十以上带走。第三关二血开亚瑟记忆，参考影片转手消二三停黑伞位置。第四关转启劫消光或消心增伤停黑伞位置。第五关一血开虎杖，注意燃烧位置别闯小火，停黑伞位置。第五关二血开阿尔敏变身，拿队长服装下来，触发基板级无视燃烧，消光或消心增伤，别手消火，停黑伞位置。第六关一血第一回开虎杖与东堂组合技，原版面消除冷消木，并且停黑闪位置，开龙科绿出大量的木珠跟光珠，同时绿掉火珠。第二回消光三伤，停开闪位置，完成雷消十五目以上带走。来到第七关这边，王冠一血开虎杖，从版面消除停开闪位置，消耗十七以上。
王冠二血开虎杖与东堂组合技，小强让无鼠带走。这边可以只开亚瑟记忆，或是只开虎杖，就随你高兴喽。以上就是这次复刻的马列斯地狱级，期间也多次出现在月挑战里面，大家应该对这关卡并不陌生。觉得营运攻略有帮助的话，不妨帮我点个喜欢。我是小空，我们下次影片见喽，拜。如果喜欢小空的影片，不妨帮我点个喜欢或是分享。想持续关注，可以订阅频道，透过加入会员的方式，我是超级感谢支持小空，帮助频道制作更多影片。我是小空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。